从第一次生日到第一次上学，第一次心动，第一次恋爱，第一次遇见真爱，从得到第一份工作，拿到第一份薪水，到第一次当老板独当一面，从第一次有了梦想到绽放光芒，你需要一步一步前进的毅力。1966年，辜振甫先生邀请辜濂松先生由华尔街返台，这对叔侄共同建立了中华证券投资公司。2002年，成立中国信托金融控股公司。我们始终秉持创办人辜濂松先生正派经营、亲切服务的理念。身为台湾顶尖金控公司，我们持续创新，提供更便利的服务。这一切都是为了更贴近你，因为真诚，所以满足看得见；因为用心，所以需求听得到。如同你的家人，守护并且创造你最珍贵的人生资产。我们以客户为核心，不断地追求更好，也让我们获得最多的肯定。每个人都是特别的，也许您的目标并不大，也或许梦想很大，您的目标会领着你前进，甚至超越你的想象。我们横跨了12个国家及地区，积极拓展海外市场，随时让你获得世界级的服务，陪伴你实现梦想。身为企业公民，我们积极回馈社会，发起点燃生命之火爱心募款运动，为弱势儿童发声，同时也致力于各项慈善公益活动，号召同仁加入，建立志工文化。我们相信艺术可以丰富人生，自1997年独自兴建新舞台，推展国际级的艺术表演，开启国人视野。同时我们也对环境保护极为关注，新企业总部宣誓打造台湾第一座钻石级绿建筑。我们筹建主题性四季公园，提供当地社区最大的公共空间。这些努力都是为了让你我有更美好的世界。如同你的家人，支持你实现你的梦想，帮助你跨越你自己。我们是协助你实现梦想的力量，拥抱希望，拥抱梦想，让我们一起共创无限的可能。